身为高阶经理人的你，在你的团队里面，是不是也有一种关系，正悄悄地影响着整个团队的生产力跟气氛？我们叫它工作配偶。那今天我们就是要来好好拆解一下这个现象，它们究竟是你最有利的隐形资产，还是你最大的管理风险？好，我们直接来看一个数字哈。根据 Vote.com 的调查，竟然有将近1/3，也就是32%的员工都说他们有工作配偶。这可不是什么个案哦，而是普遍存在你我组织里面的现象。这代表什么？这就代表你团队里每3个人，可能就有一个正处在这种高度信任、互动超频繁的非正式关系里。所以问题就来了，身为管理者的你，到底该怎么看这件事？他们是能激荡出超棒火花，创造1+1=2价值的超级二人组吗？还是说，他们其实是形成了一个排外的小团体，对团队其他人造成负面影响的有毒小圈圈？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解开的核心难题。首先，我们得先理解一件事，那就是工作配偶这个概念本身，它就是一个管理上的悖论。这种关系的特征就是有高度的信任跟情感支持，所以常常被看成是一把双面刃。很有趣哦，在同一个公司里，同一对工作配偶，在某些人眼里，他们可能是效率超高的合作典范，但是在另一些人眼里，他们却可能是爱搞小团体、私下沟通的麻烦制造者。你看，这种评价的两极化，正是管理上最挑战的地方。好，那接下来让我们把焦点转到真正的核心。其实，真正重要的并不是这段关系本身，而是身为管理者的你是怎么去感知并且诠释这段关系的。这里我们要带出一个很关键的心理学理论，叫做框架效应。这听起来有点学术，但其实很简单。意思就是我们对一件事的看法，很容易被呈现这件事的方式给影响。比方说，一个成功率90%的手术，听起来是不是就比一个有10%失败率的手术让人安心多了？但你想想，这2句话讲的根本是同一件事嘛。所以说，这句话就完美总结了我们整个分析的核心。身为一个管理者，你用什么样的语言去描述这段关系，就直接决定了它的价值。OK， 那具体来说，管理者可以透过哪些透镜来理解跟运用这个框架效应呢？来，我们把它拆解成3个关键的类型，让你一看就懂。现在这张投影片的内容真的很有意思哦。第一种叫做属性框架。你看，当你用策略伙伴这个正面标签时，你的大脑就会自动聚焦在他们技能上的高互补性，最后得到的认知结果就是，他们是公司的组织资本。但只要你换个标签，改成办公室小圈圈，你就会开始去注意他们的高排弹性，最后认定这是一段有毒关系。你看，你用的标签就决定了你看到的事实。第2种叫目标框架，哇，这个对人资政策的沟通真的特别重要。我们来看这2种说法，用获得框架去沟通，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像锦上添花，不痛不痒？但是，一旦你改用损失框架，强调我们会失去核心人才，这个说法会立刻触发管理层那种害怕损失的心理，逼得他们马上采取行动。这就精准地凸显了损失框架的说服力有多强大。第3种呢，是风险选择框架。它的核心概念就是，当你觉得自己处在一个顺风获利的状态时，你就会比较保守，想规避风险。但反过来，当你觉得自己处在逆风损失的状态时，你反而会变得更愿意去冒险，想赌一把。好，理论讲完了，我们来点实际的。这些理论在真实的组织情境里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因为你公司当下的状况会直接影响你的判断框架。这张对比图非常关键，请大家仔细看。你看左边，当部门业绩下滑、面临危机的时候，你正处在一个损失领域。
这时候，同一队工作配偶在你眼中就变成了可以突过困境的特种部队，你会变得愿意冒险，视之给他们特权。但场景一切换到右边，当部门运作顺畅，一切都很好的时候，你处在获利领域，这时你就会变得规避风险。同一队组合的高度亲密，反而会被你当成一种潜在威胁，担心他们会破坏现状。所以你看，你的处境决定了你的视角。好的，了解了理论和情境之后，你一定会想，那我到底该怎么做？别急，现在我们就来提供一些管理者可以马上上手的实用工具。这是一套我们为你整理的 FRAMES 自我反思工具。在你下任何判断之前，先用这个清单问问自己。比方说 F 焦点，我现在是聚焦在他们正向的互补，还是负向的排他？还有 R 风险，我现在是处在寻求风险的损失领域，还是规避风险的获利领域？光是这两个问题，就能帮助你从直觉反应转向更理性的分析，做出更精准的决策。这边再提供一个基于快乐编辑学的超实用沟通技巧。当这对组合有好表现的时候，记得要分离收益，把他们的功劳分开来，一次一次地表扬，这样就能创造多次的正面感受。那相反地，如果他们犯了错，需要批评，那就要整合损失，在一次会议里把所有问题都谈完，这样才能把对团队士气的冲击降到最低。所以，我们今天谈了这么多，最重要的核心结论是什么？其实非常清楚，工作配偶这段关系到底是资产还是负债，它并不是一个客观事实，它的价值完完全全取决于你这位领导者选择用什么样的框架去诠释它，去引导它。你就是那个选择的建构师。最后，我想留给各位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作为一个领导者，你只是在被动地回应办公室里发生的各种动态吗？或者你其实正在运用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些框架工具，主动地、有策略地为你的团队设计一个能够激发出最大潜力的叙事？这个选择就掌握在你手中。